此题是某二元弱酸溶于水变200毫升的溶液，再取出50毫升用氢氧化钠滴定，结果滴定过量了，再用 0.2 盐酸反滴定，因此这是属于酸碱滴定达到当量点时的题型。当我们酸碱滴定达到当量点时，表示氢离子的摩数等于氢氧根离子摩数，然而氢离子摩数怎么来，是由酸提供，氢氧根是由碱提供，因此可以改写成 AC1V1 等于 BC2V2 的公式，其中 C 是体积摩浓度， V 是溶液的体积， A 为酸可解离氢离子的个数， B 为碱可解离氢氧根离子个数。然而这题反滴定有两个酸，一个是二元弱酸，一个是盐酸，有一个碱，也就是氢氧化钠。因此我们可以将公式改写一下，也就是 A1C1V1 加上 A2C2V2 等于 BC3V3。而二元弱酸 A1 等于2，浓度为原本是 2.54 克除于它的分子量克除于摩尔，配成200毫升，也就是 0.2 公升，然而取出50毫升，加上用盐酸来反滴定的盐酸一元酸浓度 0.2 N， 也就是升分之摩尔，体积用掉 2.5 毫升，氢氧化钠为一元碱，浓度 0.1 升分之摩尔，用掉体积125毫升。而这地方是属于某二元弱酸，这里是属于盐酸拿来反滴定的，这里是属于氢氧化钠，因此我们将算式重新整理一下，因此 M 分之1270加上 0.5 等于 12.5， 所以某二元弱酸的分子量就等于1270除以12等于 105.8， 因此与 C 选项答案最接近，因此答案为 C 选项。